我要一车，我鱼也无济，哦，一工仔一人鱼拢宰一箱两箱的，啊，你若买买你继续吃，我陪恁吃，陪恁吃。可以来。可以。鲑鱼来500块，哦，一条哩、2条哩、3条哩，啊，智利鲑鱼500块，先卖500块。4条的500块，什么叫鲑鱼的？500块鲑鱼500。有没有贵贵？几只好不？几只好哩，几只好哩啦？几只好来，几只好来，要几只的？几只拢有钱，当然该切啦。一只拢有厉害啊！买哦，我讲起来开了就开2500，开2000去，1800了。什么叫贵的？1700块，1700，无人爱，这尾1700无人爱哦，1700，你1700，无，继续行。我一下给，这下，没有，我这下给，今天，给鱼啊来啊，好，来，哎，你大刀敲这，你等你来。我徛看这啥？哎，你别我别人开门。你连讲你无地，我来恁兜开门。我自己啊，我看你们徛。你啊，这啥？好，我问问伊那里啦。我吃你，伊啊起饱个伊啊食，爱食啥来？这边啊鸡腿哦，转去哦，我这个佮教授用加一较紧些。而且现在讲过4支，1支我们用开82块，4支哦厉害，300块你啊，这5支哦你300块啦，6支300啦，1支50块哩。好，当得了。喂，佫先买来，紧来，2支，还4支，还是5支，还是6支，佫先买300块，300块，6支300块，谁要吃鸡腿的？鸡腿有个300有无？鸡腿300块，还有谁要吃鸡腿的来2支，还4支，还这5支哦，来这6支哦，来个300块300块，300有无？鸡腿排。今天没有抓饼。有啊，我无人来，我来旁走。你是燕你吗？好，那个。200你在讲，我还知你要200嘞。你的鲑鱼钱还没拿，还有你刚才说鲷鱼是有要吗？我先要200。你要鲷鱼片吗？我两个200。我等下帮你看一下，我帮你留什么哈。为什么啦？你无用什么？哈，这可能2支500，2支500。海菜布拉鱼，然后你看到你的是，你还要钓鱼片跟鲑鱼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只有帮你留海菜跟布拉鱼。这200块，什么叫这？啊，钓鱼片我加200块。我问一下钓鱼片有没有？刚去头发要买啦。包括落去啦，你听。未前买就了2条。你钓鱼片啊，有？大堆的无。有人要500。我买1千。你鲑鱼要1斤。酱。来啊吗？对，来啊。你要青鱼片是不是？鲑鱼也要青鱼片。都无呀。无啊，春节呢，100块。里边钓鱼片、鲑鱼跟青鱼片。鲑鱼要1000呀。1斤。来，我先把你抬好不好？还是等下后面都再结，还是先帮你拿后面，就等下一起结。对，拿后面，然后等下一起结，它跟那个布拉鱼香的放一起。哎，跟这个布拉鱼香的放一起。布拉鱼放一箱的，布拉鱼香的。鲑鱼个现在4条我500。有乜鲑鱼无？来头前来。搞怪，你这人搞怪。来。这500。无人要买，就无爱买。啊，人买你这无。搞怪，在偶像。哎，佫什么钱？佫什么钱？4条500块。还佫什么钱来500块？哎，昨天我看到那个人留言，
那个？那个我上次回复他那个。他留什么？他昨天回你放屁。对，我原本想要再去回他说很香哎，你要不要？不要理他，不要理他，他等一下就会回了。他很好，他很好塞狼，他很好塞狼。你跟他说，鹅阿鱼，鹅阿鱼一箱1只50块，还说赚翻了。你来卖啊，他就马上跳出来哦。他会在直播留言？不是，他不会看直播，他都在那个，他直播不敢留言。还贵一个箱系500块，智利贵系500，智利贵500块，贵500块人系无500。来，马哥，要吃什么来？青鱼片呀？青鱼片吗？对，青鱼片还有。青鱼片来200块，2地200，4地200来，你5地200块。哎，跑进来了。哎。5地200。哦，你家要不要？你家要不要？2分啊，后边要2分啊。来200来。我先卖200块来，我先卖来200一点来。还是走了。哦，你今天几撮人嘞？你是要这个对不对？应该没有了。这边挪去青鱼，挪去青鱼来，挪去青鱼来5地200块。叫他一个一个卖。我200无，挪去青鱼200。国庆拜拜，国庆拜拜，我看一下市场喽，丽君喽。先开早，大家早，要我唱歌对不对？现在没有鸡肉条，这要7块，这包70的，等于7到5真真进去的好吃。没有无视青鱼片有啊，当然那个就是无视青鱼片。2包200块，还有谁要吃的？2包200块。当然那个就是无视青鱼片。7块这包70的对啦，不然要吃要2包。无人来吼。哎，好了哦。3包啊，空边。空边啊。啊，鸡块有人要吃的鸡块啊，鸡块这原味啊，这袂咸的。后等于你赶快用7到5真真进去，你要吃，赶快买2包200块，你即马我1包180块的，2包200。鸡块有人要吃鸡块啊，鸡块袂人买哦。这普通的吃落普通的放贵的，人来会放上。我要吃啥？咸猪包来，咸猪包，咸猪包小妹，几地？1地100，你要几地？这个200，哎，多的啊！我可以买一个试试。那只要咸猪肉哦。你要买一片哦？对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看。哎，那青鱼片还没拿，他有没有青鱼片？他不是拿了吗？2份。拿走了，拿2份呢。他刚才不是？一片啊不，钓鱼片呢？他回去了，他没有。他们刚才不是谁说钓鱼片？就是他。就是饭。被我买了。啊，咸猪肉没有了。200个箱哎。我只要1个啦。哇！这几地100块了，先卖了。有一千，我先讲，我卖100，你卖100，你免客气啊。我卖100，2包200块，200不？2包200块，你们得有一千。有一千你要吗？2包200，这个叉沙爹叉给菜掉啊。有一圈。快点啊，有一圈，这个好吃哎，现在超贵的哎。你看他今天都没有跟啊套 Q 有没有看到？代表这个现在很贵。买200来。要吗？买个200块先卖来。这个现在超贵的。鱿鱼圈。我继续想那个1包。修10包想那个1包。这个现在没有套厅哦。我跟你讲，他没有拿来，就现在拿来真的太。还有谁要来200？今天那个你去鱼市场，一只套就大概要200块了。以现在的今天的物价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最近没有人在抓。哪有？真的都是花枝，我在南寮都看到是花枝。它有花枝、海鲜卷2盒200，软丝有很多。海鲜卷，海鲜卷。我先把海鲜卷来2盒200，桃姐。
海鲜卷的，到，两盒200块。哪里？对的，对的。来2包来。哎呀，走，拜拜。你要1盒？有1盒啊？啊，被拿走了，被拿走了。等下找你钱，等下找你钱。这海龟鸡无啊啦，这个炒饭炒面啊，包水饺啦，这个黄鱼跳啦，炒饭你炒。你青鱼片要多少？高蒜头出4包2，现在200，200块。来。青鱼片它是卖完了，还有，你要多少啊？你没有说你要多少青鱼片啊？快来，姐前面来。龙王现在人不少，却没有小帮手。对啊，他今天没有人。我有花心水。哦，你要留1份 ，OK。我帮你留1份，你帮你留1份。青鱼呢？对，这是青鱼片。青鱼。博源的为4件的，你要吃的来博源为4件的咸鱼啊。哦，要吃个紧的来。环保的1尾你卖卖开100块，1尾100，2尾卖200，这现在咸鱼来哦。这2尾来200块，来3尾来200了，4尾200块。这一这5尾拢要起200了啦，无食200块先卖。博源青鱼啊200块，博源的啊，系为4件的200了。我若要食咸鱼啊，就200块啦。2只对。快先卖！来，我可以买要等一下。还要谁要来？200块。来250只，240块两万加条。哦，等于钓你到厝袂定，啊袂害。哦，这袂害。我若买我问者，5只200块拢有啊。来有啊，差不多来。啊，过来要食啥？是他的直播。这2尾含干嘛？这2尾啊，迄一只300，2只600啦。这2尾600，2尾600。含干哦？啊，这1尾这唔是1尾含干。哎，我唔是下晝摆3尾啲啊。我还没学过1尾啊。我袂1尾，多少就袂1尾啊。我剩2尾尔，迄多1尾1尾500，剩这尔。大家好，帮我按到400个赞，先帮我按到400个赞，先帮我按到400个赞，谢谢各位啦。什么物件？牛柳快。牛柳，无人来啊，人问这尔，奇怪，问这个食1尾啊，你偷位啊？对啊。要一小鸡，这买鱼来1包500块，1包你10片，1包里面有10片，100多。哦，1包500块，一地剩50块尔。想要食100多的？哎，500块。我若要100多无500块，一地剩50块尔，无人要买啊。贵差不多，咸鱼贵点啦，咸鱼，香肠没赔啦。刚刚不是，刚的。帅鱼人要叫咸鱼好贵点，可能那咸鱼大地，帅鱼大地人要叫咸鱼。哦，大地啦，一只啥来？我问一条我切起来要开400、500啦。上尾2地来，1000块3地1000块，一只来买1000块。这3片1000块，3地1000块。吃饱睡。 3地1000块1000块的，我少一4地1000块，这5地也1000。 得出200块尔啦，这得搁送你，我就结6片1000块了。你们要吃鳕鱼的，大地哦。啊，你啦，我就结了，这得给我送来1000块了啦。咱们吃无鳕鱼1000块，1000块的，帅鱼1000个有无？帅鱼1000个。也不要为3地500块。3地500。3地500。哎。好啊。来，都接下来。多少钱啊？ 无人来，我收啊！我花贵无人来，我就收起来啦。我是咩收起来？收起来无完啦，这要死人骨头起来啦。无人嘛，所以我食草兰啊。对啊。哦，草兰啊，买500块。嗯。买500块。草兰啊，买500块啦，大地啦，这哦，摊头顶行价一地来500块，你会使去问看觅？一地行价500，无久无一家一中骨尔。啊，这些食一地500、2地500、3地开你1500块。 啊，这些买500块了来，4地500块啦。我只借这地，我送5地500了啦。我们食5片500块大地，500块，500。无人来啊，这个今年这个500块啦。
100块啦。有人要食无啦？我问一个，1条来，2条来啦。同款就这3条来500啦。有人要食无？4条500块，5条500块，这条我送来6片500块，一条全部100块，等于打折条500块，人要食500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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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500无人来哦。500无人来好嘞。我是啥物来？进来来。我是啥？鱼啊，较侪来做啦。啥物？好，好。一看到鱼啊，拢是倒顶只，后壁拢无啥物鱼啊。要食啥物鱼啊？要食啥物？你讲，金毛佬。对哦。300块。300。一尾2厘，2尾2厘，这2尾300，3尾300，4尾300，5尾300块。一只60块尔啦，免搁等下比5尾较俗啊，搁等下咪来。哎，我现在300块来5只300块，人要食5只300块，1只60块，来一瓶来。我先要食来，金毛佬，我先要食来3尾来，3尾来，4尾来，5尾来300块。要谁要吃金毛佬的，快点来5只300块。没有赔钱啊！你要过来了，青鱼片 OK。哎，差不多了啦。你的青鱼片呢？在后面。来最后一箱，快点来，300的来。来300块要谁？300的，还有人要吗？300块。有人要吃无？金毛佬300，金毛佬300块。来，最后一只来，要吃什么？啊，黑鳞的哦，黑鳞要几包的哦？蒜的500块，只500的。啊，搁要一啥？点菜记得。来，给你。我唔是有人讲要食虾子，要虾子来，虾子买500块。现在是12吧。哎，500块。虾个想要食虾子500块，个人要食嘛，虾500，虾子500块，虾500块，想买虾500，虾子500，虾子500，虾500块。个人要食虾500块，虾子500块，还有谁要吃的虾500？哎，虾500来，虾500来。个人要食虾子无？虾啊，这红卡虾，乌新的肉啊甜啦，所以个人要食无500块。虾子还有谁要吃的？500块500了，500，今年500块来。虾个想要食500块，虾子500块，个人要食500，500，人要食500块500块，拢外号500块虾啊。来，谢谢来。过来要食啥来？我想讲要食7星路的，唔是讲人要食7星路，7星路会开始过来。还是要食鲑鱼，规尾用切了无？好无？啊，一尾啊，一尾1,700。啊，5仔也好，5仔随尾来5仔啊。我冻袂湿湿的，这鱼袂好来冻啊。高点外好啊，你会记得？叫恁哦，叫恁清明拜顿饼伫讲袂听啦。拜拜一大堆的，你看冰箱冰袂了，酱买4只，酱买5只，300块了，7星路300块。为什么7星路的来，2尾来，还4尾来，还这5尾来300块。我等下我7星路先买，我先买300块啦。2尾4尾来，这5尾300块，先来300块了。7星路300块，300，7星路300块，个人要食无300的，300拢有啊。要食，要食5仔好来。5仔鱼来，5尾500块，这乌呢咸水啦，哦啦，这好你抬一尾啦500块，你抬袂着，爱一酱尾4尾啊500先来啦，5尾500块，想要食5只500块，想要食5仔鱼，5只500块。Hello， 你们要吃什么？要不台湾味？你刚有问题？刚才报会？啊，阿哥，来，对啊，龙王那边被进口被挡住了，没错。来带鱼来，带鱼先来，带鱼我们看来。
飞机还无人买，后食无飞机吧，退1包5斤，当规包拢我上来，我少一400了，400块。人要食，最后剩2包尔，400块，400。大家紧来，我卖只白带鱼，这2个落的，这较无多工，这种较无多工，外口正我某种一地卖你110块，奖买4地，奖买5地，奖买6地来，我少一下500，400了，300块了，7条来，我少一300了啦，300块，8条了300块啦。你多一个人要食不来2地来，7地来6条来啦，这6地以后来，我就这6地来，8地300，那要食8地300块。爱烧盐大煎哦，烧盐爱烧盐啊，爱4地来，这6地来，啊我就是8条来，爱2位买个什么？你多一个啥啦？你是那个啦，8地共我300块，还有谁要吃的来？300，来头前来头前。你多一个啥食？你多来迄边来，2、4，来6条来，8条来，7地来。好，袂多伊啊。好甜啊！好来，过来。这水的2个大地，然后来，包来5箱袂落2地4条哩啦，我就这6条来了，8条来，哦，会带伊来哩，来4地，来6条来了，这8条来，我什么食来？8条来，我才300块，300，会带伊拢外号，来好来，你看我外行来，换小鱼花，来大只虾啊，我问看人来无？这大只的啊，大只后尾是5斤半重啊。1块5你卖你话是卖4啊8至500，卖4啊8至500大只的哦，大只水的哦。哦，啊这些我问一下，这红卡先来，规块拢我去啊，袂奖买1块，奖买1块我袂记买啥，奖买1块了。来，遐几块？1、2、3、4、6、8个客人奖买1块啊，卖用开500，叫你400，3、5，300了，这遐无。